二一，请揭牌。幕布拉开，牌上大字写着 TASA 国家太空中心六号揭牌。今年不只改英文名字，更在元旦开始转型为行政法人机构。位阶提高，更将开辟应用部门，力拼台湾的太空产业链。这也代表台湾在太空产业的发展、设计和制造的能力都更上一层楼。那么接下来，政府会透过第三期太空计划，在十年内投入251亿元。总统同步预告，第一枚台湾自制的气象卫星猎风者升空时间稍稍延后，从原本的预计3月推迟到下半年升空。而零组件能不能再突破往全国产的方向发展，有着火箭阿北称号的太空中心主任吴宗信很有把握。其实我们已经展开一些相关的一些下面的比较零组件的一些开发，啊，逐步希望在明年底，我们的目标是明年底大概可以60%左右可以完全台湾自制。吴宗信透露，南火箭北卫星升空计划还在持续，火箭的国家发射场今年就会选址完毕。不过更要紧的是机构转型，需要扩大征才。太空中心预计今年开始连3年，每年招收100位上下，要把组织规模扩编到600人左右。招募类型主要以工程师为主，待遇还可能比改制前更加优渥。借着我们转成行政法人的机会，我们的薪资确实是有一定程度的提升，我想会比以前更有吸引力。你大学不用是念航太系，同理学院数学到整个工学院机械电机电子，你想象得到的土木材料，这些专长其实都需要。国家太空中心今年转型，预计还会再发射6颗 B5G 低轨通讯卫星，建制卫星测场也在如火如荼进行当中。产官学蓄势待发。镜新闻甘美欣、彭志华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